者洪美秀新竹报道，交通部长贺陈旦先前宣示全国邮政将投入长照协助工作，并以长青长、长照短为目标，新竹邮局率全国之先，今天在18间山举办不老运动，吸引近500名健康长辈参与健行爬山运动，还有摸彩及健康医疗咨询服务，让长辈健康登山，快乐健行。新竹邮局在18间山博爱街登山入口处举办不老运动，吸引不少英法族现场报名现行活动。趁着天气凉爽，长辈们不到8点就集合，在敲锣声中展开活动，同时播放老歌怀旧旋律，让不少长辈也跟着唱起歌来。新竹邮局局长徐志宏说，全国邮政将协助政府推动长照工作，最主要部分就是协助举办活动，让长辈们拥有健康快乐的英法生活。这次新竹邮局主率全国其他20个邮局之先举办健行活动，还有抽奖活动，鼓励长辈们走出户外，一起享受健康快乐的英法生活。新竹邮局说，邮政单位主要针对长青长领域，鼓励长者出游，只要长辈活得健康，长照支出就会减少，鼓励长辈多出来运动。